这份迟到了整整5年的爱，在这一刻终于修成正果。那晚成了翠花最难忘、最想要又最珍惜的夜。那是10年前的约定，2个天真无邪的女孩就躲在这个无人打扰的小角落里，互相望着彼此。那时翠花想要他承诺自己的每一个生日都能有他的陪伴，傲娇又自信。那时的他们那般的亲密，他也在犹豫后做出了选择。我们来约定，我30岁生日这天回到秘密基地这里，这样以后电话号码换了也不用担心。好啦，我答应你啦。时隔10年，正好是这个日子，他忍不住的再次来到这个秘密基地，可仿佛已经曲终人散，没了翠花的存在。那一刻，他的感触良多，直到深夜，他才不舍得迟迟离开。正当他以为回忆就是回忆了过后，翠花却又像一道光一般，闪闪的出现。那个2人约定的时间，2个从未变过的人，就这般再次以一种浪漫的方式摇曳身旁。时隔多年，他们的这次见面，才让2人再次有了能一起聊天的机会。上次是分别，这次是重逢。翠花的变化让他有些惊讶，可翠花等待的却不是这一句调侃式的客气话，翠花想要的更多，就那样悄悄地等待着，等待着他的开口。更是在今晚，翠花知晓了他已经离婚，如今只是孤身一人。忽然一股莫名的力量像是一把火焰一般，燃烧起了翠花的心。2人聊了很多很多，走了很远很远，仿佛一切都没有变，也仿佛一切都变了。但今天临别前，他终于忍不住发出了邀请。自此，一段令人揪心又羡慕的爱情点燃了引线。